今天吃黏糊糊的火鸡面，还有福州鱼丸。哇，好辣，好过瘾！福州鱼丸。蛋挞自己烤的，黄娘小虎的蛋挞。
今天吃酱多多。先吃个2两鸡腿。这个肉质特别的鲜嫩，一点都不腥。这个是碗盒加的土豆粉，特别的好煮，5分钟就可以了。
我这是一包的量。里面的配菜有这种千张，然后海带，还有金针菇，特别的好吃。再来吃一个照烧鸡肉串，半成品，自己加热的。今天简简单单吃2个汉堡，麦当劳的，这个上面加的蜂蜜芥末酱。今天吃油炸糕，这个是芋泥馅的。
先吃个鲷鱼烧。